鸡嚟咯。依、這个好食咩？哦，点解中意食嘅？特别。哎，有冇机会吃过啊？那个是要预定了咯。星期六、星期天，一般是吃不到的。哎，这一道盐焗鸡啊，其实是要星期六和星期天才有得吃，而且呢还要预定。哇，要吃你的这个盐焗鸡还不容易耶。不然你以为？神气的你。当然了，好吃的东西。为什么很难做是吗？除了是很难做之外呢，它需要的时间很长。有一次我带我朋友过来也是，你没有预定它就没有了。我通常来的时候都有给电话他们。对，盐焗鸡顾名思义呢，它是咸的，所以我们就要放多点盐。不用担心。对，不用担心。煮到它整身均匀。对。然后这个鸡蛋是干嘛的？这个鸡蛋呢，就是要塞进去，是 stopper 这样，就是那个木塞的那个功效，就塞住那个鸡。然后我们塞好了那个鸡蛋，那就开始放姜。这个姜呢，我们就是用那个鸡油，然后麻油，还有鸡精这么调味呢炒的。姜呢，就是它的酱料，看你爱不爱这个顾客了。假如你爱这个顾客的话，你可以放多一点。是啊，那这一只我自己吃，放多一点，放五汤匙。好，然后事后再塞一粒鸡蛋。我们再拿多一粒，那就放进去，放进去，那个鸡汁呢就不会流出来了。哦，好，我们就开始包。腌制完成的鸡汁还要用荷叶包裹，外加一层锡箔纸，才可以开始下锅微烤。这个粗盐是已经是事先就已经是烧好了啊，对，烧到它呢就是有那个噼噼啪啦的那个声响。而且我看还用这个木材耶，为什么不要用那个煤气炉啊？木材它除了有一个清香味之外呢，煤气多半带有那个化学的那个味道吧。这个还有一个好处呢，就是它火势一下子很猛。那火势一下子很猛的时候，那个鸡皮就先收热，鸡皮先收热，它就会收缩。然后收缩的时候呢，就好像一层保鲜纸一样包着那个鸡，然后那个鸡汁呢就会尽量保留在那个鸡里面，所以呢就可以让顾客吃到原汁原味的那个盐焗鸡。有腌过，它的味道很入味，味道全部渗去肉里。这是真材实料。哎，这样就可以了是吗？可以了，可以了。在盐巴中微烤了一个多小时之后，盐焗鸡马上就可以出炉了。经过长时间的微烤，鸡肉骨酥味美，裹在腹部的黄姜丝配料已经和鸡油融合在一起，完全渗透了鸡肉，吃起来特别的入味。哇，我真的觉得呢，西米才真的是卧虎藏龙啊！你看我们大姐哦。它其实有两个学位哦，什么学位啊？就是第一个呢，就是Hotel Management，然后第二个呢，就是 International Marketing。结果修了两个学位回来管理这个肉骨茶店。其实还有一点有一点相关啦，因为第一次呢，我们就读这一个酒店管理嘛，酒店管理呢就是读这一个。所以呢，就决定要去读多一个市场学。当年修了两个文凭的大姐，原本已经开始在职场上发展，可是却因为父亲年事已高而必须辞掉手头上的工作，回家接手经营家族生意。可是当初的时候，哎，可能刚修完那个学位啊，看到其他的同学可能都往那个领域去发展了，然后你自己却要回来就是来管理这个肉骨茶店呢，那自己心里会不会难受的？就觉得特难受，因为好像没有除了没有了自己的生活。然后觉得，哎，20多岁的人应该都去自己闯荡嘛，然后这都是穿得漂漂亮亮嘛，就在自己的那个学术领域那一边呢，有所作为一番。所以当时候是为了什么？就是没办法。所以还是觉得说，哎，可能父亲辛苦经营下来的这一家店，然后要继续下去，一定要守住。纵使需要经历多次反反复复的心理调试。可是，一旦想到这家店是父亲多年来辛苦经营的心血结晶，大姐丽萍便立定心志，要团结自己的弟妹，把家族生意发扬光大。难得的是，为了家族生意，拥有资讯工艺学位的二女儿丽玲，也不惜转而去考取一个烹饪文凭，开始负责厨房的工作。对，她也算牺牲蛮大的嘛。这是完全不能接受的这种。你看，本来是真的是好像就是上班族都是穿得美美那一种的，而我就是见不得人那种的。在西米才入午茶，我们看到两个女儿都先后为了延续父亲的心血而放弃了自己原有的理想。
就连正在大专念书的三女儿也特地选修了和饮食业相关的食物科学，以期有朝一日自己也可以为家族生意尽一份力。梅菜锅据我所知了是客家菜来的。西米才的另一道招牌客家菜就是梅菜扣肉。首先把油炸后的花腩肉切片，然后再把梅菜和调味料焖炒至入味，最后还要把梅菜和肉片装进小盅内，放到蒸锅里蒸煮长达9个小时才可以出炉。哇，我真的觉得这些客家的菜肴啊，尤其是以猪肉为主的哈，好像都要经过2个步骤的哈，就先去炒啊或者炸，然后之后呢又拿去蒸煮，好麻烦哦。是也要追溯回以前啊，好像客家这一个东这个民族呢，因为他本来就是没有他自己的祖籍，没有他自己的家乡的，那他是一个中华的流浪民族，诺曼民族，所以才叫客人。哎，对，他就是到处为家的。那所以他的食物呢，也可以反映这一个这样的特色。哦，怎么说？你看呢？好像这个梅菜扣肉，他们都是那个先做了一轮处理，烹调处理了，然后再做了另外一轮烹调处理，让它的那个食物的寿命更加长。你通常会想念哪一道客家菜啊？梅菜扣肉啊，它的那个猪肉啊，没有这样肥，咸甜混合。那你们开始接手这个生意的时候啊，其实有面对什么样的困难吗？都有、嗯、那因为一开始就只有一个店面嘛，然后呢就给人家一种传统式的那一种感觉，你怎么走进来呢，你就觉得是传统的好味道，好像旧这样子，对，好味道，可是呢就是不注重卫生啊，搞不好是围巾啊沾沾衣服啊沾沾这样，然后呢就一直吸引不到那些比较好像我们这样比较年轻比较注重那个健康卫生的人。 对三姐妹接手经营之后，就开始把原本只是一家传统咖啡店的西米才扩充成为较为宽敞舒适的3间店面，并重新粉刷以吸引更多年轻的食客。我也是看到从1间店转去3间店，这样子迟点又要开分行，这样子未来呢都是会有一步一步的这样去发扬这一个胡椒肉骨茶。我的另外一个妹妹都是煮炒的，那么都独当一面，那就可以出去开分行。如果我们都希望是可以是每一个有华人的地方都会有我们的店出现哦。然后我的另外一个妹妹就是读 food science 的食物科学，以后呢就可以好好的去发展这一个食品工业啊。怎么讲，这个家庭生意都会有一个很亲切的感觉，你好像觉得脱离了他，你会觉得很内疚。像我弟弟呢，那时候就读企业的，就可以好好的这样管这个西米柴胡椒肉骨茶这个企业管理这么样。我觉得这个是爸爸独创的嘛，所以应该有他的发展空间。是很快乐了，因为始终是大家一起长大，一起经过这一个这样的过程，就不一样了。不然就是我自己一个人在打拼，就跟大家一起打拼的感觉不一样。身为长女的丽萍特别相信，只要姐弟四人同心，其利断金。没有，他是读西湾。而眼看自己的儿女都团结在一起，为同一个目标冲刺，一手创办西米才的父母亲也老怀安慰。是开心哦，生意有人接下去做嘛，不必说我们老了退休了就要关门哦。希望他们能越做越大啦。在做出自己的人生抉择时，曾家的每一位成员似乎都会以西米才这家店为考虑的核心因素。或许也因为这样，他们一家六口难得地维持着上下一心、唇齿相依的亲密关系。西米才胡椒肉骨茶就坐落在吉隆坡沙乐秀大街。从吉隆坡新街场大道左转入沙乐秀大街后，一直往前走，西米才就在沙乐秀警察局的对面。